我都叫她小美，很害羞、很有礼貌的小女孩。这小女孩就像烟一样，说飘走就飘走哦。因为每次我说要找她的时候，他说：“因为我有室友啊，不方便。”他怎么可能有室友？甚至我还怀疑他有没有朋友。那次回来我就觉得他怪怪的。我觉得我一定要帮他。我看着他的背影，有一种被吸引的感觉。我是可以感受到一些痛苦。这一定是被欺负过的嘛？你的意思说我是那种不良的房东吗？你要加油，好不好？他知道他有这样的状况，但是他说他完全不介意。我一听就觉得很奇怪啊。是他朋友，以前是好朋友，那现在不是好朋友了。